是一直合住的，因为有时候我们走动的时候，我也不知道我的手会摸到什么。你讲的是没有唱歌的，感觉上真是有一点小怕怕。刚才看到卢霞真的是在流汗，其实我是蛮担心的。而且最恐怖的是，里面的那些家具还都在，还有一排的鸡蛋，可是感觉是没有人居住在里面的。是每个人听得到。怎么了？真的，我们在那就没有事。但你觉得这些有人住还没有人住，对吗？ OK， 这种空置的，通常当它空置太久的时候，就会有不同的朋友住进去。所以很多时候，为什么有些人是说，哦，我住进去，为什么会有？因为那间单位空置了太久，所以空置了太久的时候，那些人已经入主了，先入为主，所以你才搬进来，你是后来的，所以没变啊，就你是客，他是主嘛。 这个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意义？不知道哎，有时候要问我也不敢问。不要摸，最重要是不要摸。OK， 假如你从这整个走廊来看，你觉得哪一间单位会是最容易闹鬼的？应该是前面角落头。Corner unit 你住进去不会很太平的，真的。风水学，hotel 也是一定的，而且你会发现hotel 角落的 hotel 特别的冷，尤其是第一间，可能就是后面。它的冷不是像我们冷气那种冷它是刺骨的冷，而且是莫名其妙的冷，所以有些东西没有办法用言语来解释了。不过它就是真实存在的。前面有一个算是屋子，它是已经没有人居住了。它是以前的火车站的一个办公室来的，那个有问题了。你有没有看到？什么 ？Pigeon。哦。Pigeon 是 peaceful 的吗？那个是 dove。OK， 但这个 pigeon 还好啦，还好，应该是受伤的。很像，真的很少看到 pigeon 会做。对，很像这样的一种单位我只能说他真的就是他们的活动空间了，该有的房间也有了，该有的阴暗角落也有了，所以你可以想象，你假如住在这样的单位，一间空置的地方的前面，你不要碰到他们也很难，因为他们就是一直在这里出入，有点。所以再加上角落头的，假如他出来，他往那个角落走，他是不是停留在角落？所以，而且这个电梯，我相信也是会特别多的灵异的一个地方，因为它对准着这个房子。你们敢走上前吗？可以啊，来走上前。有没有说在电梯的灵异故事呢？很多。电梯的有没有电梯？电梯发生什么事情？电梯啦，好像你站在里面，你感觉你不是一个人，你感觉后面很像似乎有一个人贴在你的身体，或者你要出去的时候，有一个人说不要走，你转头后面是没有人的。最可怕就是那个电梯停电那个每个人都会怕，而且最恐怖的是你在要进电梯，你看到有人进来，但你叫那个人帮你 hold 住电梯，他就不进。你进来的时候你是一个人的，但电梯门关。你肚子？没有，这里的声音是这件。为什么没有？为什么没有人在里面？有人在里面吗？没有人在里面。Oh my god！而且这个离开的时候是很奇怪的，
感觉就因为我一站在那个楼梯间，我就感觉那边有问题，所以当我缓缓的走过去的时候，我就发现其中一个单位是开着的，而且里面很多杂物。因为他刚才上来的时候，他的第一个眼神是没有，我知道这里有东西，不过我不知道这个单位是开着的。呀，而且里面里面还有鸡蛋，你听到声音是吗？对，有 click 的声音是吗，有门的，有 click 的声音，我听到。最恐怖的是，里面的那些家具还都在，还有一排的鸡蛋，可是感觉是没有人居住在里面的。到底里面发生了什么事？为什么门没有被关掉，就不得而知了。靠到的，还是从你这边来？没有，不是，因为我们三个人你还好吧？我听到那个。OK， 首先它是角落的，可是这个角落非角落，它是角落旁边的那个单位，小心一点，不要。而且我觉得里面不简单啊，不简单。为什么那个门是？不知道，真的就不知道那个故事。不过你没有，就是那个门是开着的，没有，你突然间听到一个叮的声音，你会还会觉得新加坡还有这样的单位吗？你不会想都不会想到会有这样吧？没有啦，单位里面有人咳嗽。很镇定，喜欢那个职业操守。我们走这边吗？这里还好，这边的人他们可能习惯了吧？习惯了吧？所以其实真的是人吓人，会吓死人。希望走得蛮快的。I think 我们要在一起的。对，你要靠近。是其实上来会比较再怕一点，这里还好，这里都有人，因为比较亮是吗？没有，而且有人住。刚才角落是没有人的，所以对，所以角落是刚才另外一个角落是完全没有人的，所以但是刚才我们这有听到那个声音哦，那个你都听到对吧？你有听到吗？有那个我以为是后面。没有那个感觉是那个角落的那个就是有人在单位有人要在开那个门的声音，不过我相信那个角落的单位是没有人的，因为不可能说对。我懂的意思，应该是想再回去读一次。对呀。这有人，这间有人，我很怕我会突然间丢下去。有人，所以这里还好了，这里都还好，这里都有人住。整个走廊最怕的整个走廊就是刚才那个有问题。因为你刚才上来的时候，你的第一个眼神是给到那边。对，因为里面真的很猛啊，感觉不那么简单。你觉得门锁住吗？他刚才是用那个白色的那种，很像白色的 lock 住的，这是 lock 住的，而且是这里的有关当局 lock 住的。为什么呢？就没有人知道。里面有很多的垃圾，还有床、鸡蛋，还有一排的鸡蛋在里面。有臭味吗？鸡蛋，感觉有那种腐臭味，对吗？这里是命案现场吗？不知道。所以那间我第一个就是看到那个窗口是开住的，因为它连 grills 都没有就是一个空的窗口。没有，不过它是有门的，为什么门没有被关起来就不知道了。你看到吗？我没有看到，我只是听到，我看不到。他跟你讲的什么？没有，是唱歌的。哦，哎呦真的，就听到了2、3声这样。这样子，从来没有看过。就是唱歌，我录了。就是像唱歌一样这样唱歌的声音。我没有，我记不得。通常闻到什么味道才知道是灵异的朋友？味道我还不晓得，所以不算是味道OK， 假如你闻到类似花香味那种香到臭的，可能是它 perfume。刚才我们去到7楼的时候，我一上楼我就看到阿豪的眼神完全变了，然后就看，他在看哪里？他原来是在往那个远处看。那我们就一起走到那个屋子，怎么知道他的门是开的，而且是完全没有人在里面居住的。突然间就有一个声音，
的一个声音，我们就完全的跑了。所以这是我第一次有这样的一个感受啦。那我觉得非常奇妙的就是我们的刚才那个摄影师露夏，他也说，当我们在那个屋子外谈天的时候，就是说谈故事的时候，他其实有听到大概3到4秒的有人在唱歌。那我亲眼目睹到他在流汗，所以就是感觉上好像是有一点小怕怕，一次。会不会说现在比较早哦？可能不会有那么多的灵异的朋友哦，有啊。其实很多时候我觉得不是你想听就听得到的。他是刚才他是 OK 给录下听的。对，很多时候是你跟他要对上，你的 frequency 跟他的 frequency 要 match， 他才会让你听到他唱歌的声音。不然你以为想听就听啊。不管是很多人的认知是以为说，只有晚上才会有灵异朋友，不是的。不管是早上或者晚上，灵异朋友就是无时无刻不存在的。你看我拿好，其实没有什么反应，就没有反应，真的没有。哦，有了，因为你靠近这里。是。假如是我拿的话，你看我摸的话，我拿的话，那拿马上。因为我不知道啊，可是他们对于我自己断了，没有了。为什么哈？不知道，没有了。我拿的时候，他们就会，可能我对于这种磁场的东西比较敏感。我拿完全没有什么反应，很勉强，很勉强，勉强。他们不喜欢，他们不喜欢你是好事，真的嘞，不喜欢你是好事真的嘞，真的我们没有，就是这个没有办法作假，没有办法，完全只有2个灯。对呀。哦，有了，你讲它就来了，你讲它就来了。你看，哒哒哒，有些时候我很开心，因为我觉得能被他们认同哦，也是一种蛮不一样的感觉，因为你要被一群很特别的朋友认同你，而且愿意去分享他们的故事哦，通过我来分享他们的经历，我觉得是一个非常神圣的一种任务了。因为自从我开始做了灵异节目之后，我的宗旨就是想要把他们的故事分享出去。所以我尽可能当然很多人看了我在网上看到的一些留言也是mix 有些是相信，有些说哎呀不是。不过不管是不是也好啊，我就是以一种我自己的宗旨，就想要把他们的故事或者我认知的分享出去。信不信还是在于你们自己。我不想要把东西夸张，感觉到的、看到的，我只是这样一五一十的跟你们分享。那你自己听过，也有自己去感受过的例子，其实对你来讲最难忘的是什么？像几年前我就站在这里啊，那时候我是警察嘛，那时候我的长官就第一次带我来到这里，而且那时候也没有告诉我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地方，只是说这是我们的管辖区，我们来看一下。可是当我来到了这里，同样的，我整个汗毛是站了起来的时候，而且当时不像现在这么样亮，整个地方是很黑暗的，而且而且没有路灯，而且很多单位是没有人住的。我就站在停车场，我就第一个感觉是有人向我招手，我感觉到有人向我招手，我就不知不觉的往上看，大概第六、第七楼的，真的有人在楼上看？有第六、第吗七楼的有人站在楼上看，第六、第七楼的那个窗口就是厨房哦，他在向我招手，而且隐隐约约的，我只是看到一个黑色的影子。
你拍那只猫，那只猫好像在，好像感觉想带我们去。它一直转回来。对，还是转回来。哎，我走。好，不要吵到哪里。好，切。切杀死啊！这个不见了。转，对。下楼或者是进去。很厉害的。那其实对我而言，就是第一次来到这一类型的地方，又非常暗，没有声音。好像刚才两位大哥所说的，就到了7楼，听到一声，其实我一直在心里一直在那边 pray very hard， 对，所以也不大敢说话。很多时候这些东西，我觉得是他们寂寞的太久，当他们感应到说有人看得到他们的时候，他们其实是很开心的。他们想要把他们的故事分享出去，对，或者他们只是想要让人家知道他的存在。不过这么多年以来，已经没有人再看得到他们的时候，你可以想象是多么的可悲了。所以很多时候换一种思维来想，你住在一个所谓闹鬼闹得很凶的地方，突然之间你的东西掉，门被很大力的关上，其实这些东西发生不是因为他要吓你，可能他只是要告诉你，我就在这里，你看得到我吗？就这么简单。对，可是我们人就说这个鬼很凶，他要吓我们，所以我是希望，当这样的事情发生的时候，不妨冷静一下换一个角度来，可能用另外一种思维，可能真的就有一个灵异朋友真的需要你的帮忙。尽量帮忙。不过我还是要强调一点，我自己已经亲身经历啊。假如你帮不了他的话，不要做出任何承诺因为你做出的任何一个承诺，你做不到的话，你要双倍的付出。我现在就是这样。你说就是有这样一个承诺，说你需要帮助他们通常是需要怎么样一个帮助？很多时候是最直接的方法是，可能他们没有的吃。或者甚至没有的喝所以你需要就是你要通过一些管道，可能其实很简单的，就是一碗可能很清洁的一碗水你放在那边，他们可能就可以喝了或者是一些食物，你觉得像假如你看到是小朋友的话，你买一些小朋友喜欢吃的零食，可能他们就会很开心了，或者是买一些我们通常会吃的一些东西，你放在那边。有吃没有吃，我真的不知道。不过是一种我们的所谓的心理安慰，因为反正你都已经答应了。我觉得这种布施这种，跟弟弟还好吗？是没有情绪。没有。你不要吓我们呢。没有我就在感受一下这气氛。感受一下。对。所以很多时候是就是以你的一种心态来做一个你从国学来讲的话是一种供养从不同的角度，不同的宗教有不同的教法了。不过我不是很熟悉，不过最重要是做不到不要答应，因为你真的是要 payback，真的要 payback， double 或者 triple。是刚才看到卢霞，真的是在流汗，其实我是蛮担心的。对，所以就如他们所说的，如果心情没有那么漂亮，还是觉得最近比较 unlucky， 可能最好就是不要来到这种比较有supernatural 的地方。
我们3个人都听到吗？对，是听到。所以先开始聊天，这样这里，看到我这样讲不起，开始了，好，对，这是好 ，OK， 很自然的，对，这样，对，这边是考考，现在手机。开录啊！我们现在就出发了，哦耶！